晚上汪明老师继续给大家分享，茶艺与健康。汪明老师今天晚上会给我们带来一些新鲜的内容。多伦多举行了茶艺这方面的那个好像是 gallery，就是茶艺个的，是叫会展吧哈。汪明老师呢会给大家一些会展的内容哈，也给大家分享一下子。我呢就不多说了。现在呢，时间已经过了，有请汪明老师给大家继续分享茶艺课程。大家好，今天呢，我是给大家做一个就是新年茶艺，因为我们即将呢，再过几天就迎来了我们中国的新年，所以呢，就是我今天呢，想给大家就做一个这样的分享，我们在新春佳节之前呢，我们在新春佳节之前呢，我们是，正好多伦多举办了一个茶叶展博览会。那在这个茶叶博览会上面呢，有很多的，就是好玩的东西，想跟大家呢一起分享。好，今天呢总共有三个内容。第一个内容呢是多伦多茶展，第二个呢是我们在即将到来的新春佳节，我们喝什么茶？最后一个内容呢，就是泡一杯好喝的新年茶。那第一章呢，就是多伦多茶展哈。然后我们看到的多伦多茶展呢，是在就是上周27号、28号两天呢，在多伦多市中心的图书馆举办了一年一度的多伦多茶展。那在这个茶展上面呢，我们。据了解哈，我们跟主办方做了一个了解，就是日均流量达到2000多人，可见茶展上是有多么的热闹。几十家的商家呢，都在这里为这个前来茶展的茶友们带来了自己的镇店之宝哈，各种各样的茶叶，各种各样的产品，各个国家的代表性的茶产品。都能够在这个多伦多的茶展上呢，找到并且品饮到。那我们这个一年一度的多伦多茶展呢，除了你能够喝到非常好喝的茶，具有代表性的茶，同时呢，我们还这个多伦多茶展呢，还举办了一系列的这个专题讲座，有一些是专业的。茶书的作者来分享他的新书内容，还有一部分呢是，就是茶艺，包括日本的茶道表演和中国的茶道表演，所以呢，就是这种活动呢，可以堪称为，一年一度最大的，多伦多茶方面的一个盛会。所以呢，我是今天也是想跟大家做一个这样的分享，就期望大家。就越来越多的茶友能够了解并参与到我们的茶生活、茶社会当中。只有我们能接触到更多的热爱喝茶的人，形成我们自己的茶圈子，让我们的茶文化呢能够在这片土壤当中茁壮成长，盛开出绚丽的花朵。所以呢，我们接下来呢就看一看多伦多茶展上。有哪些好玩的、好吃的、好喝的？这一家呢，是一家台湾茶，让我觉得很新奇的呢，是它的所有的展台呢，都是用纸的工艺品来做的展台，同时他们家呢，也有一些就是台湾非常有名的，就是洞顶乌龙啊、东方美人啊、文山包种啊等等，就是很多。很多台湾的高山乌龙啊，乌龙茶，还有台湾的红茶，所以呢，就是说在茶叶方面呢，我们从整个茶展来说呢，在作为品类最多的茶叶就是产茶国家也来说呢，中国茶和就是也是中国茶是。这个以及台湾地区哈，它的这个茶叶呢，还是占据一定的优势的。那旁边的是什么呢？旁边的是尼泊尔的茶。
从去年的茶展上面呢，我发现了尼泊尔茶以后呢，我发现尼泊尔茶跟中国毗邻的尼泊尔呢，它的这个茶叶品质呢，也是有一定的独特之处啊。他们的茶叶呢，尤其是我照片里面的这个银针哈，它其实是有点类似于像云南的啊，云南的这个就是月光白一样，它具有云南的这种就是花蜜香。这个银针它具有一定的花蜜香，滋味呢也是非常的鲜甜的。所以呢，就是在茶展上你会发现，茶的世界呢，也像我们的现在的这个通讯的世界一样，它是在不断的融合的，将整个地球慢慢变成了一个村。所以呢，就是很多以前只有中国特有的一些茶类呢，慢慢的也会在各个国家的产品目录当中呢出现了。啊，这个呢是台湾的银针啊，所以哦不是，是非洲产的这个银针啊，这个呢就是一些呢外国友就是西方友人呢就是他们在喝一些就是调饮茶啊，因为我们东方人呢喜欢轻饮，而西方呢喜欢调饮，所以呢就是在这个茶展上呢，无论是轻饮也好，调饮也好呢。都能够品尝到，一一品尝到啊，这个呢就是我们的在世界上比较有名的啊这个代表性的茶叫普洱茶，我相信95%以上的华人啊，他们其实都是在喝这个都有喝或都家家都有收藏普洱茶饼啊，这些呢就是昆仑山啊、梅子青啊、老班章啊，都是我们一些耳熟能详的一些产区哈。那像这个呢，基本上就是，我们云南的，也是另外一个云南的，云南这样这些呢，就是滇红啊，滇红就是我们的红茶，我们说呢，就是红茶呢有真山小种，有祁红，有滇红，这些呢都是在国际市场上面呢非常知名的，具有代表性的中国红茶，那这个呢，就是我刚才跟大家说的，是用纸。工业纸做出来一个非常，具有美学调性的一个就是茶席，所以呢，这是让我在整个茶展上面眼睛一亮的一个展台啊，就是他们家是专门做台湾茶，茶院子，那这个呢也是另外一家专门做台湾茶的，这个小姐姐呢，她虽然布置了一个很简单的一个茶席哈，确实呢。这种着中见雅啊，他用一块石头呢，作为一个我们就来放置我们的钵制啊，茶钵。然后呢，这个呢是一个日本的友人赠送的一个手作的一个壶承。所以，想给大家介绍呢，这个简单的茶席，也是因为我们即将新春佳节，那我们茶余就是酒足饭饱之后呢，难免我们会大家坐在一起喝喝茶啊，聊聊天啊，享受一年一次家人团聚的美好时光。那怎么样去布置一个简单又漂亮的茶席呢？那我们可以借鉴这个小姐姐的这个茶席的一个布置方法哈。这个呢也是我当时觉得在茶展上比较吸引人的一个。就是角落。如果大家喜欢呢，可以将这个图片呢，把它给截屏抓取下来。我们在喝茶的时候呢，在后面泡好一杯中国茶的时候呢，我会再次跟大家介绍一下，怎么样能够去布置一个新春茶席，怎么样去冲泡一杯好喝的新年茶。我们泡好喝的泡茶呢，肯定是要有一些这个煮泡器啊，就是我们的盖碗啊，我们的这个壶啊，我们的这个就是等等啊，杯子啊等等啊。那这个呢，就是我们常用的公道杯，卷云汤用的，这个是我们放干茶用的，这是我们将茶叶拨入我们这个煮泡器当中。这个呢，就是这个杯子呢，就是我们的品茗杯，然后这是我们专门盛放沸水的啊。沸水的一个地方。好，大家肯定很多人都在问我啊，他说明玉老师，你去了茶展，你的收获是什么呢？和大家汇报一下哈，这个呢就是我的收获啊，
这三个呢，分别代表了什么呢？产区优势，目前的市场的一个趋势。然后呢，这个呢，就是火工工艺的优势。所以呢，这三个方面呢，是我在多伦多茶展上的一个收获啊。当然了，我们还有其他的收获，比如说年轻人最爱的调饮茶。那我们就是春节的时候呢，孩子们在一起难免会吃一些火锅，所以呢，我们就会。想喝一些冷的、甜的东西呢，将我们口中的辣味呢去掉，因为我们现在越来越多的人喜欢吃火锅，喜欢吃辣的东西。这时候呢，我们在一边，就是热火朝天的吃着，那我们同时呢，也要将我们的口中呢带来一些清凉的、甘甜的饮品啊。接下来呢，我会跟大家继续介绍。那第一个呢是大吉岭的头菜啊，头菜的这个红茶，大吉岭的红茶和斯里兰卡的红茶呢，以及中国祁门红茶呢，并称世界三大高香红茶。所以大吉岭的红茶呢，在这里呢，我们能看到非常肥壮的芽头，同时呢，因为大吉岭的这个红茶呢，它的发酵度并不高，所以呢，它保留了。非常浓郁，甚至是馥郁的花香，所以呢，在这里呢，我当时，适应的时候呢，还觉得，哎，这款茶，之所以能被大家喜欢，之所以它能被称为，世界三大高香红茶之一呢，果然岂有其，原因的。所以呢，如果大家以后呢，也可以去在市场上面呢，找一找。大吉岭的红茶，找一找中国祁门的红茶，找一找斯里兰卡乌尔红茶，就是他们的高地红茶，大家都可以拿过来对比一下哈，不同产区、不同的工艺、不同的这个品饮的方式。所以呢，我们可以用中国人喜欢的清饮，也可以用西方人喜欢的调饮来，都来去玩茶，都来去具有一些创意的去饮茶。饮茶，这样呢，我觉得茶它不仅仅是一种生活的仪式仪轨啊，它也是生活的一种乐趣和创新。那第二个呢，它就是云南的一个玫瑰花哈，我当时问了老板，我说这个玫瑰花呢是哪里的？他说呢是云南的。云南的呢，当时我们在喝这个玫瑰花泡的玫瑰花水的时候呢，我们就觉得它的香气非常的细腻，而且呢非常的持久，具有一致性也是非常好的啊。没有什么杂气，所以呢，我们当时呢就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后来呢，我们就会将这个就在展会游览结束之后呢，我们又回到了就是一间茶的这个展位呢，我们又去将这个玫瑰花带回家了。为什么要带这个玫瑰花呢？我们可以用玫瑰花做这个小茶点，我们可以加入一些这个像果冻的原材料。然后呢，就是，像这个鱼胶吧，还是这个，就是可以做果冻的。我们将这个呢，做成这种水晶的这个茶水的一个果冻，我觉得也可以。同时呢，你也可以去做调饮。为什么呢？因为玫瑰花和这个就是，我们的红茶是相得益彰的啊。所以我们在用一大朵玫瑰的时候呢，我们可以放点红茶。放进去以后呢，就是玫瑰红茶，这个呢香气和甜度都是非常受男女老少喜爱的，所以呢这个也可以清饮，可以加茶一起，就是泡饮，我们还可以做一些就是非常好看的又好吃的一些茶点、果冻等等啊，这个呢就是我当时选中这个玫瑰花的原因，它呢就是香气呢是非常馥郁的。而且呢，香气也非常的纯净，所以呢，这个在茶展上呢，也是这个展位上面，聚集了非常非常多的人在去适应，在去购买。当我转了一圈以后呢，我将最后的两罐买到手，所以就是非常的享受啊，因为我是早上开门就去了。那最后一个呢，其实是什么呢？是，当时让我就是。打动我的是什么呢？打动我的是它的火功，因为我们都知道，一款茶，一个产品出来啊，除了它的原材料也好，它的工艺、加工工艺也是不可或缺的一个关键性因素。所以，就像我们
我们说天生丽质的女孩子和这个，三分颜色七分打扮以后呢，这样的女孩子呢，其实我们觉得同样的重要。为什么呢？因为天生丽质，毕竟不是常态，而这种三分颜色七分打扮出来的这种美女呢，她才是一个我们真正生活中的常态。所以呢，我觉得工艺呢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这款的炭焙洞顶乌龙呢，它的这个焙火呢不急不躁，恰到好处。所以呢，它能将茶叶的优势呢完全发挥出来，同时呢，它又不给人就是一个起火，它是一个加分的工艺。所以呢，我当时就将这款茶带回了我家。所以呢，在综合比较呢，就是我们可以看出来，我们选茶的一个方向是什么呢？选茶。首先是原材料，其次呢是工艺，就是原材料加工艺都是要这个不可或缺的。再一个呢，我们选择的方向是什么呢？我们选择的方向是可以具有混搭的产品，比如说这个玫瑰花，它可以轻饮，它也可以调饮，它甚至可以做出来它的就是泡茶的这个这个汤呢，它也可以做成各种各样的茶点和果冻啊，等等啊。所以呢，我觉得如果大家出去去买，过年期间难免要走亲访友啊，我们就可以先，如果我们的亲朋好友喜欢单独的轻饮呢，那大家可以去就是买这个就是我刚才两边的这个产品啊。如果大家喜欢喝一些调饮或花茶呢，那我们就可以买一点玫瑰花送给自己的亲朋好友。当然了，这三个其实都是可以混搭在一起的。为什么呢？就是我们在近年来呢，我们的市场呢，就越来越多的人，他们喜欢将茶与酒、茶与咖啡、茶与奶、茶与等等很多的东西呢，放在一起，调制出一杯香甜可口、有茶的芳香，有茶的滋味，但又不全是茶的，这样的饮品在目前呢，在市面上呢是越来越受欢迎。而我们新春佳节呢，难免是一家老小都在一起喝茶，所以呢，我们可以做一些轻饮的，满足我们轻饮爱好者的需求，同时呢，我们又可以玩一些花式饮茶法的，满足我们年轻人的和孩子的需求。所以呢，大家都可以在新春佳节之中呢，动手来，哎，试一试。那这个呢，其实就是我们国内的这个白毫银针。其实大家拿过来看一看啊，其实从白毫银针的这个肥硕度啊，和这种滋味的这种清甜以及毫香，包括内置来说呢，其实我们中国的白毫银针还是非常占优势的，应该算是这个白毫银针体系中的一个 top 存在啊。那旁边这个呢，它就是我们年轻人特别喜欢的一些调饮啊，调饮茶。那我们可以用什么呢？茶加一些水果的果汁来进行调。那这个调饮呢，其实是建议大家用什么呢？大家可以用绿茶，可以用这个红茶。也可以用什么呢？还可以用乌龙茶啊，乌龙茶来调饮。在去年的时候，一些活动当中呢，我们就用乌龙茶，然后呢加什么呢？加雪梨水，雪梨浓缩的雪梨水，加一点柚子汁，我们调饮出来了这样一款饮品啊，既有这个乌龙茶的这种花香和茶香，同时呢，我们又有这种雪梨的清甜。同时呢，我们还有这个柚子的，就是橙子的这种香气，所以呢，这杯这个调饮呢，在我们活动现场上呢，是每每出来就被一扫而空了。所以，如果大家呢今年有时间呢，大家可以自己动手去做一做这样的调饮；如果没有时间呢，我们可以去淘几家呢去买一买这样的调饮茶饮。所以呢，这个呢，大家也可以去做一个新年饮品的选择哈。那我们新春佳节，我们刚才也说了，茶点上如此丰富之多的产品，
那对于我们新春佳节呢，是不是每样都适合呢？其实我也说了啊，当我们要吃辣的、吃火锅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去点一些冷饮之类的，然后呢，我们去搭着吃。当我们晚上吃的很多油腻的时候，油腻的产品啊，然后呢，就是需要解腻、需要消食的时候呢，那我们就可以选择一些有助于消食解腻的这样的一些茶饮。大家有没有看到啊？我们的茶汤颜色是从浅到深啊，从黄到橙黄到深黄到这个深红啊。那我们的茶汤呢？我们之前在之前的课堂上呢，也和大家反复的说过，我们到了冬天呢，我们要喝什么样的茶呢？我们到了冬天啊，我们要喝这种颜色深的茶。为什么呢？因为冬天它漫长，它寒冷，然后我们身体呢，接触从外面包围我们身体的这种寒气的时候，我们需要消耗能量去抵御寒气，所以呢，这时候呢，我们就不能再去品饮一些什么呢？寒凉的茶。这样的话呢，我们不仅内脏需要能量去消化这些寒凉的东西，同时我们身体呢还要额外的增加一些能量去抵御外界的寒冷。因此呢，在冬天的时候，首先我们是要喝什么茶呢？是要喝暖的茶。喝暖的茶，然后呢，让我们，不用蜡烛两头烧，我们只要专心致志的通过我们的穿衣服，通过我们的锻炼，然后呢，通过我们的饮食来为我们的身体提供能量，然后呢，提供热量，抵御寒冷。所以呢，我们首先选择的是颜色深的茶汤。这些颜色深的茶汤有哪些呢？就是我们众所周知的红茶呀，还有我们的黑茶呀，还有我们的老茶呀，等等，这三大类呢，它其实它们的茶汤呢，经过这个工艺的改变，经过时间的改变呢，它们的茶汤呢都是深色的，所以我们首先可以选择这样的一类茶，甚至像我们的无盐茶呀，它是重焙火的，重焙火以后呢，也是通过工艺，然后呢，让它的茶汤呢，橙红或者是接近红当然了，这些颜色呢，我们可以通过调整工艺来进行改变哈。那我们就说了，春节呢，因为是我们中国文化当中一个最重要的节日，因为它我们所有的中国人呢，在一年一度呢，都会不远千里的与家人呢赶回家，与家人团聚。所以在这个特殊时刻呢，我们基本上就是一家人围坐在一起吃吃喝喝，除了串串门，基本上就是打打麻将啊、打打牌啊之类的。最重要的就是我们每天会吃很多，所以这个时候呢，那我们就希望我们通过一些快乐、开心的方法来给我们消食，来让我们更加的感受新年的喜庆与欢乐。所以品茶就成为这个时节不可或缺的一部分。那我们在漫长的冬季的时候呢，我们闲暇时间坐在窗边晒晒太阳，然后呢，我们就是可以在书房，可以在阳台，可以就是在方便这个放置烧水器具的这些地方呢，我们可以布置一个自己喜欢的茶。当然了，在过年的时候呢，我们建议大家呢，就是在哪里喝茶呢？我们建议大家呢，可以在餐桌边喝茶。当我们吃完饭以后，酒足饭饱之后呢，我们就快速的布置一个简单的茶席。这个简单的茶席呢，大家可以参考我在上一章节，就是刚刚给大家介绍的一个台湾的小姐姐她这样布置的一个茶席啊，非常的简单啊，又快速。这样呢，我们不会因为需要布置一个繁杂和复杂的一个茶席呢，然后呢让大家在一起坐着围坐半天呢，喝不到一口水。所以呢，在新年茶席当中，首先呢它要喜庆，其次呢要选择能够消食的茶，再次呢我们要布置的茶席要快速、方便、简单，这样呢我们才能够伴随浓浓的年味，品饮一杯好喝的新年茶。那我们说呢，冬季呢，它是一个特殊的季节啊，它基本上呢就是，经过一整天的这个新陈代谢，我们都会觉得口很渴呢，然后呢，就是因为我们房间里面暖气非常的足，所以呢，我们早晨起来的时候呢，是建议大家先喝一杯白开水啊，
然后呢，我们吃过早餐或者是早中餐之后呢，我们就开始喝茶，让通过茶水啊，通过茶水来加快我们身体的新陈代谢，补充够足够的水分，让我们能够有更多的这个就是时间，更多的精力，更多的这个舒适感，去伴随大家健康快乐的度过这一个新春佳节啊。就是我们之所以怎么选择茶呢？那我们在过新年的时候呢，就希望大家能够选择，首先是选择暖的茶，其次是选择消食的茶，再次呢，我们选择一个呢，就是很多人呢，他可能因为晚上春节的节奏跟平时的节奏不太一样，他有时候会熬夜。那我们需要什么呢？有的人呢，他可能是担心要熬夜，为什么呢？因为他担心我喝了茶以后，我晚上睡不着。那这个时候呢，针对这样一类的人群，我们怎么办呢？我们就建议大家喝一些老茶啊，喝一些老茶，尤其像这个老的贡眉、寿眉啊，就是我们的这个茶饼啊，老茶饼。那我们一般呢，就是说，在我们国内呢，就是其实是很讲究的。我们讲究什么呢？我们不仅讲究用水用气，我们不仅讲究我们选择什么样的茶喝，我们还讲究什么呢？我们讲究什么时间去喝？因为在从中医养生的角度呢，我们认为申时，也就是下午3点钟的时候呢，我们这个是人体膀胱经运行的时候。膀胱经是什么呢？膀胱经就是我们要利尿啊。这时候呢，我们在喝茶的时候，茶中的咖啡碱本身也是利尿的，所以在我们选择生食再去喝利尿有具有利尿效果的茶呢，它的效果是 double 的。这时候呢，我们可以增强人体代谢排毒，同时呢，由于茶中的一些营养物质可以增强身体的抵抗力，对身体进行水分的补养以及营养的补养，所以下午茶呢，在从中医养生角度来说呢，它是一天中最最重要的饮茶时间，所以呢，就是说，如果大家在新春佳节与大家、与家人在一起吃好喝好的时候，那我们基本上差不多是到下午3点时候，所以3点钟开始喝茶的时候呢，是对我们全家人身体都是最好的一个时间的选择啊。那我们呢，就是我们刚才不说了嘛，说就是我们冬天呢要选择什么呢？冬天要选择暖的茶。那我们对于这些呢，其实是对于什么呢？对于身体比较弱一些，然后呢，对于这个就是体寒的年轻人，那同时有一部分年轻人说呢，我的身体非常的旺，我其实穿着短袖短褂呢，我也觉得很热。那这样呢，而且我们长期在暖气房呢，这个时候呢，这样的一类人他可以喝什么？他可以去喝一杯绿茶，非常的清爽啊。因为我们现在很多的年轻人，他的工作方式呢是在电脑跟前，所以呢，我是建议大家，如果你是年轻人，如果你并不有体寒，又长期需要伏案在电脑跟前呢，我是建议大家去喝绿茶。为什么呢？因为它绿茶的清爽，绿茶的富含维生素，然后呢，绿茶的这个，包括它的比较清凉的这个。这个就是茶性，它可以为我们，就是为我们的眼睛，因为绿茶喝过以后，对我们的眼睛视力是最好的一款茶类。然后呢，同时它又能一扫冬日的沉闷啊。所以就是说，我们如果是非常年轻，然后活力非常旺盛的这样的，又需要长期接触电脑的这样的一类年轻人呢，我们是建议大家去喝，冬天的时候也可以去喝一喝绿茶。当然了，某些特殊时间呢，我们也可以建议大家喝绿茶。为什么呢？那你去吃火锅的时候，我也是建议大家可以去喝一点绿茶，或者喝一些调饮的这个。像我们很多年轻人，他喜欢冬天的时候，吃火锅喝一些冰冻的这个酸梅汤啊，什么。冰镇的这个就是西瓜汁啊，那你为什么不去喝一杯这个就是恰好温度的绿茶呢？它可以不仅可以去火，它可以明目，然后呢，它也非常的就是很清爽。所以呢，我是觉得我们当我们学会了怎么去选择对我们最适合的茶，
当我们学会了怎么样能把这款茶的滋味最大呈现、最好的，就是把它泡出来，让它成为一杯非常好喝的茶，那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首先，对我们的健康它是有保障；其次呢，让我们的感官得到了最大的愉悦。所以呢，我觉得在每一期的这个讲座当中呢，我都会尽量的让大家带给大家这样的一个理念，因为饮茶是需要科学的指导的。那我刚才跟大家说了啊，就是说我们喝绿茶适合哪样的一类人？那大部分的人呢，在冬天的时候是建议大家喝什么呢？喝红茶、黑茶，或者呢是重焙火的乌龙茶。那我们刚才也说了啊，就是说，如果呢，我们家里面也没有这个制红茶，也没有这个重焙火乌龙茶，那我们只有一些老茶怎么办呢？那老茶是最好不过的，因为它经过时间的陈化之后呢，基本上呢，就是说它不会对我们的睡眠构成挑战。所以当我晚上吃了很多的，比如说海鲜啊，比如说很多的肉啊，我们需要解腻。同时呢，我们又担心，我们希望这款茶不要影响我们的睡眠。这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去喝一些老茶，10年、20年的，熟普啊，就是生普啊，然后甚至我们还可以喝一些，10年以上的这个老白茶等等等等啊，这些呢，他们都能为我们在解腻的同时，能够不影响我们的休息。所以就是说，如果大家以后呢听完我的讲座，然后再和朋友在一起喝茶，再在朋友为家人泡茶的时候呢，我希望能为大家的选择哪一款适合家人、适合朋友的一款茶提供一定的帮助啊。好，总结一下刚才讲的内容呢，就是我们冬天。首先，冬天呢，它天气寒冷；其次呢，新春佳节呢，我们的这个饮食呢，难免会过度。所以呢，我们在这两种特殊时期相遇的时候呢，这个时间段就是春节这个时间段了，我们最好是喝一些红茶、黑茶、重焙火的，就乌龙茶。它的代表呢，就是武夷岩茶和老茶。对于特一部分年轻人，他要吃火锅啊，他要就是长期伏案电脑啊，他体内非常热呢，这时候我们可以喝一些绿茶啊。所以呢，我们就说，之前的讲座呢，我和大家也介绍过，就是说每逢佳节胖3斤，怎么去消食？那最好的茶饮选择呢，肯定是乌龙茶和黑茶了。当然，我们红茶呢也具有一定的消食功能。那冬天饮茶呢不影响睡眠呢，那基本上就是老茶的，作为首选的，这个首选了啊。好，我们很多人，包括我的这个来来回回的很多次讲座，我们都在反反复复跟大家强调，为什么茶叶会有如此强大的功能？它能够减肥降脂。抗菌、消炎、增强记忆力，甚至就是抗氧化、防衰老等等啊，是因为茶叶当中有多酚啊、有咖啡碱啊、多糖、氨酸啊、残酸啊、维生素啊等等等等这一系列的东西啊，在这里呢，我就不展开讲了啊。归纳起来呢，就茶叶呢，就是我们认为就是喝茶总比不喝茶好啊，因为茶叶的健康功效就是。有之如上之多的这些健康功效，所以呢，就是说你们在有选择的，因为六大茶类它每个类的方向它是不一样的。比如说我们绿橙呢，它就是富含维生素，所以呢它的这个抗氧化的效果，包括它的这个就是对视力的保护啊，它是最好的。像我们的白茶呢，那就是像我们的这种。杀菌抗病毒的效果是最好的啊。那像我们的乌龙茶呢，就是降血脂、降血压、降减肥效果是最好的啊。那像我们的一些就是红茶呢，它就是对于我们的这个就是抗氧化呀，对于我们的这个就是暖胃呀、健体呀，它也是非常，甚至预防心血管疾病啊，它也都非常好的。当然，茶中的其实成分都差不多，只是比例不一样而已。
所以我们在不断的，我也希望大家能够跟随我每一期的讲座呢，都有所收获。通过了解自己的身体，通过了解茶的功效的一个侧重性，选择适合自己、适合自己家人的一款茶。那我们刚才说了，减肥减脂啊，预防心血管疾病呢，我们在新春佳节的时候呢，我们难免的这种热量和脂肪会摄入过量，所以这时候呢，我们就可以选择中焙火的乌龙茶，比如说我们的古岩茶呀，然后像我们的这个普洱茶呀，就一定要是这个熟普啊，要茶汤是暖的。如果我们喜欢喝生普的呢，我就喝一些老的啊。总归一句话就是。对于大部分的饮茶人来说呢，你是需要喝茶汤颜色深的。当我们越热的时候呢，生津越旺盛的时候呢，我们要求我们大家建议大家呢，我们喝茶汤颜色浅的茶啊。到了我们随着四季的变化，我们品饮茶汤的颜色呢，也是随之而变的。好，这个呢就是我们说的刚才归纳总结，就是我们要希望大家在。了解茶，了解身体的时候，做到看茶喝茶，就是我们选择我们是喝绿茶好呢，还是喝白茶？是喝黄茶呢，还是喝乌龙茶？是喝红茶呢，还是喝黑茶？当然，我们都是因人而异，看茶喝茶。啊，那在这个最后呢，就是我再跟大家分享一些小贴士啊，就说我们在。为什么每次建议大家喝茶呢？都是希望大家我们桌子上面会一些放一些花生啊，会放一些糖啊，会放一些点心啊，就是因为我们建议大家空腹饮茶啊。空腹饮茶呢，它其实呢就是很容易引起我们茶醉的现象啊。所以呢，我们这时候如果我们在跟大家一起喝茶的时候，比如说我们已经喝了3个小时、4个小时，因为聊得太嗨了，我们呢。一直在喝，一直在喝。我们已经将中午，甚至或者是晚上，就是已经吃过的东西全部消化完了以后呢，这个时候呢，请大家为自己的喝茶的小伙伴准备一些茶点啊，准备一些糖啊，准备一些瓜子啊等等啊，建议大家以免就是喝到后面的时候呢，出现茶醉、心慌、心跳、心悸啊，就是有点。微醺的这样茶醉现象啊，不建议大家啊，而且就是如果大家出现稍微不适的时候，赶快吃一颗糖。那我们不建议大家睡前饮茶啊，除非呢你是就是品饮一些老茶啊，因为大部分的茶叶当中呢，还是含有一部分能够让我们兴奋的这个就是咖啡碱啊，所以我们不建议大家喝隔夜茶，因为我们茶水呢是有一定的营养物质的。如果呢，就像我们的菜一样，如果你放在冰箱放了一夜以后呢，吃是能吃的，但是我们认为它已经不再就是营养就会遭到了极大的破坏，所以呢，就是说，大家呢，就是说，不建议大家呢空腹饮茶，是因为我们担心呢大家会出现茶醉啊。那我们不建议大家睡前饮茶呢，是因为，大家只有喝到真正的老茶的时候呢，它的。对于睡眠的影响才会最低。那不建议大家喝隔夜茶呢，是因为茶汤当中呢富含营养物质，经过一夜的盛放呢，它的很多的营养物质呢就改变了。所以呢，我们建议大家喝这3种情况喝茶啊。然后呢，我们怎么去泡好这样一杯好喝的青年茶啊？我们刚才跟大家介绍了啊，你要去喝什么五言茶，你要去喝什么老白茶。或者是老的普洱茶，你要去喝熟普，你要去喝红茶，那么这些茶到底怎么去泡才好喝啊？今天呢，我就再花一点时间和大家做个分享啊。我们正常的这种喝茶啊，其实无非就是这左边和右边这2种情况，一种呢就是我们摆一个小茶席，然后呢我们有一定的仪式感，然后呢我们就是通过盖碗啊、壶啊这样的一个煮泡器来进行。泡茶，另外一个呢，就是我们在工作当中出现的更多的一个情况，就是我们抓一把茶叶扔到杯子当中，然后闷泡。当然，现在大家有没有发现，我们的生活当中会出现越来越多的闷泡壶、保温杯啊等等啊。这个时候呢，我们其实也可以抓一把老茶，或抓一把这个就是红茶，抓一把这个岩茶，放在杯子当中，然后呢泡一杯水，我们带出去喝。当然了，那我们能不能就是跟我们像左边和右边的这个投茶的数量，比如说
左边可以放八克，那右边是不是也要放八克？在这里呢，我想跟大家说一下，左边放的这个八克，那如果是左边放八克，那右边呢只能放它的1/3到四分之一啊。大家一定要记住，如果你是杯子闷的时间比较久，你放的茶叶的数量一定要少，一定要少。好，那我们刚才说了设位，就是。首先，你的数放茶放多少茶是不同的情况，有不同的选择。如果是大家是工作期间保温杯泡呢，就茶叶一定要放的少一些啊。只有你平时家人团聚的时候呢，我们用这种茶席泡法呢的1/3到1/4啊。那我们说呢，水为茶之母，气为茶之父。那我们现在呢，就很多的人就说，就经常会遇到一个什么情况呢？比如说你随便用自来水去烧开了以后呢，去泡茶，过了一会儿，你突然发现，哎，这个茶是不是我买的品质不好？为什么呢？上面不仅浮了一片，就是这个像，就是我们的水垢，同时呢，它的颜色又变得又沉又暗又黑，这是为什么呢？这是因为我们加拿大的本土的水啊，它是碱性水，而且。导致因为碱性水泡茶呢，非常就是能够加速我们茶汤的氧化，让它的茶汤呢从这种橙黄色的比较明亮的，慢慢就氧化成红色，慢慢就被氧化成褐色，所以我们就觉得，哎，这个茶是不是出了问题？其实不是，是你的水选择错了。所以水呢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那么建议大家去可以买什么呢？就是我们在 Costco 买一个水，就是过滤水器的这个。滤水器，然后这时候呢就能满足我们一般的用水要求了。如果我们大家特地去买依云呢，你反而泡出来茶汤不一定好喝哦。所以大家千万要记得。那我们刚才说了水，那我们就是用气。气呢，那不同的，比如说不同的这个茶器呢，我们基本上就是常用的就是盖碗啊、壶啊。那还有一种呢，就是我们工作场景使用的这个杯子。当然了，我们不同的这个水啊，我们要泡茶的就是水温不一样。如果我们是泡乌龙茶，泡这个熟普，泡老茶，我希望大家的温度要高一点啊，尽量用100度的水去泡。但是如果我们是用泡什么呢？泡这种红茶啊，泡红茶，越是细嫩的这个红茶啊，它的这个水温呢要稍微低一点。比如说你要是泡这个特级的，或者就是礼品级的这样的气候呢，你看它望眼过去呢，全是牙尖尖的时候，建议大家可以用90度的水来泡啊。如果我们的这个红茶呢，就是都是比较中期的，有芽有叶的啊，我们可以升到95度啊。当然了，我们是根据家人的口味，如果家人的口味比较重，喜欢喝浓茶，你的水温呢可以稍微高一点。如果我们只是想截取，茶汤的鲜嫩啊，就是我们鲜甜、清甜，或者是这样的一个就是水呢，这样的一个红茶的茶汤呢，我们可以水温适当的降低一点啊。所有的一切呢，就是说我们可以在日常的泡茶当中呢，根据自己的对茶叶的了解呢，进行一个调整啊。那我们就是选择合适的器，选择合适的水，选择合适的这个投茶的。抽茶的量，然后呢，选择合适的水温，然后呢，我们就可以，就是，如果红茶呢，我们可以用30秒到40秒出汤，那如果我们是普洱茶呢，我们基本上或者是乌龙茶呢，我们就可以10秒钟出汤，如果呢，我们是泡绿茶呢，我们可以放到大概50秒左右到1分钟，所以呢，如果我们是闷泡法呢，我们就是闷的，可以闷个10分钟、半个小时都可以。这个呢，这时候呢，我们就要相应的减少我们放的茶的克数。这样简单的给大家捋一捋啊。如果大家真的非常对于泡茶呢这方面的具体的一个手法感兴趣呢，一方面可以参考我往期的视频讲座，另外一方面呢，后期如果大家要求的人比较多呢，我们也可以在后期的讲座当中呢，一一的慢慢的教大家怎么去泡茶。这样呢，我们刚才已经简单的介绍过了啊，我们绿茶的水温要低一点啊，然后呢，
投茶，比如说我们的杯子大概是200毫升的话，我们这时候呢可以放3到4克啊，3克左右就差不多了。水温呢就用85度啊，泡的时候呢1分钟。如果你觉得浓度不够呢，可以延长到2分钟啊。那我们的绿茶呢，基本就是用盖碗来泡啊。盖碗来泡，比如说我们的壶呢是150毫升的，我们可以投3克的这个红茶啊，然后呢用95度啊。这样的话呢，我们基本上就在30秒左右就出汤了。所以你会看到泡茶它其实是一个技艺啊，它是一门学问。就是我们在想要追求极致的茶汤的时候呢，难免要花一些时间。啊，我们对于任何感兴趣的事情呢，想要把它做好，都是需要投入时间和精力的。好，那大家呢，在最后呢，我跟大家讲了一些泡茶的要点、择水择气等等啊。那想要泡出一杯好喝的茶汤呢，如果我们是在新年为家人表演，一个就是泡茶，演示怎么去泡茶，这时候呢，我们可以就是用下面的这个流程啊。比如说，我们选择一款茶，然后呢，再选择对应的茶器。什么对应的茶器呢？就对应的是用壶来泡呢，还是用杯子来泡呢，还是用这个盖碗来泡啊？我们讲，其实这个呢，跟我们就属于休闲品饮茶哈。然后呢，我们将我们所用的这个泡茶的器具啊，还有就我们喝茶的品茗杯呀、我们都要用热水将它，温洗一遍啊。接下来呢，就是润茶，就是我们可以，比如说我们快速的给老的普洱茶过一遍。我们第一遍呢，就用高温的水唤醒老茶，所以呢，我们称之为润茶啊，或者醒茶。接下来呢，就是根据不同的茶，用不同的水温，用不同的这个泡茶的时间，然后呢，来进行出汤哈。所以呢，就说总归一句话，就是说泡茶呢，我们要看茶泡茶。好，最后呢，在这个这讲座的最后呢，我还想给大家做个健康饮茶的小贴士啊，就是当我们在新春佳节跟亲友会面，或者是我们出去玩了一趟，孩子们玩得大汗淋漓之后呢，我们这时候呢可以给就是我们适当的喝一些茶呢。能够快速补充我们身体所需要的水，降低血液浓度，增加我们的代谢啊，减轻肌肉酸痛，消除我们的疲劳。还有最最常见的一种情况呢，就是我们吃非常油腻的食物之后呢，我们是需要饮茶的。当然不是立刻饮茶，是经过半个小时到40分钟以后呢，我们让我们的胃呢稍微工作一会儿，然后呢让我们的食物进行消化一段时间以后呢，我们才开始喝茶啊，才开始喝茶。那我们还有一种呢，就是我不知道每家人的这个饮食和做菜的习惯，我也吃过，有的家人呢，他口味比较清淡，但有的人家呢，他是其实是呢比较吃喜欢吃咸一些的，尤其是吃火锅，火锅的汤底一般都是偏咸的，所以当我们吃过这个东西，这个太咸的食物之后呢，我们应该立刻就是我们吃过以后呢，就应该去多喝一点茶。多喝点茶，当然也不是立刻。如果你觉得口渴的时候，就可以喝茶。好，最后一个呢，就是想在本节讲座之后呢，给大家带来一个小贴士。这个小贴士呢，是我们在所有春节当中一定会出现的常见情况，就是当我们家人相聚。非常开心的同时，我们通常是举杯欢庆，难免会出现过量饮酒的情况。那如果按照我们的老人的说法，就是说什么呢？就说啊，他喝醉酒了，赶快给他泡一杯浓浓的茶，然后给他去解酒。其实从现代的饮茶与健康科学来说呢，我们是不建议大家醉酒的时候呢，给醉酒的人泡一杯浓茶去解酒啊。虽然饮茶会加速利尿，但是因为它加速了我们代谢，所以我们酒精中有毒的醛没有完全的从肝脏中分解，它就进入了肾脏。对于我们肾脏呢，它会有非常大的刺激，从而危害我们的健康。我们其实肾是我们的，就是怎么说呢，是身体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器官。所以呢，我们在
一旦醉酒的时候呢，我们是希望大家可以用什么呢？多吃大量水果，小口饮醋这样的方法呢，然后来就是缓解酒醉。所以希望每一位能听到今天讲座的人，在新春佳节与家人团聚，在饮酒的同时，如果亲朋好友出现醉酒，请大家一定要记住，不要给他泡一杯浓浓的茶去解酒。那么今天呢，我的这个从2024的茶盏，然后延伸到我们新春，就是佳节怎么去选茶，然后到了就是选好一杯，就是一款茶以后，怎么能在春节度假期间呢，为家人泡一杯好喝的新年茶这三个地方呢，就为大家做了一个这样的介绍，也希望大家呢能够有所收获。那么今天呢，我的这个讲座就结束了。如果大家有问题呢，也可以将你的麦解开，然后我们来进行交流。